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Catherine，欢迎回到我频道。那我们今天呢，要来做一件事情，就是呢，我们不是跟欧巴订婚了吗？那我想说啊，我们要不要尝试把他邀请出进来家里呢？我们来试一下吧。我们点选欧巴的时候呢，可以往下滑，这边有个选项写的是邀请搬进新居，可是他说目前还不能选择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家庭没有多余的房间。好，这有什么问题？我看一下哦，他所谓的房间指的是什么？随便一个房间都可以吗？还是有什么特定的一个规则？好，我们先放一个到右边这里好了，放到这里。虽然说这个位置不是说很理想，好，我们这个房间我们放到这里好了。我们客厅呢稍微往右扩大一格，那个房间暂时放着。我们客厅呢，往后扩大一点，这样子，幸好扩大不用钱。好，那等一下呢，我们的一个内部装潢要移动了，那个等一下再用。好，这个弄好之后呢，这边拿过来这里，你可以移动吗？可以。好，这个这样子，然后呢，房间过来这里，到这里，这感觉不用是那么大呀。好，这样就好了。然后这个呢，移过来这里。那我必须再买一个房间喽！哇，钱又花掉了。其实啊，我一直在存钱买那个，之前我不是想要那个什么史丹克卧室组合吗？一直在存钱买那个，可是感觉我们一直花钱啊。好，这边再放个房间，放到这里。我看一下哦，等于说这个小房间呢，中间这个小的一个格子，是一个好像走廊的概念吧？好像这个当做我们一个走廊的感觉，然后呢，旁边这里是要放门，好这样子哦，我们再试一次吧，这样子是否能邀请欧巴搬到家里呢？还是不行啊？他说没有多余的房间，他指的是床吗？还是这个位置？要不我们试一下好了，我们解锁可玩的模拟市民哦。下方人物列表这里，第三个不是右下角的钞票的符号吗？我们点选这个呢，可以用175钞票来解锁。好，我解锁吧。好，试一下喽。现在我们是否可以邀请欧巴搬进来呢？啊，有了呀！邀请搬进新居，有了。我们要邀请吗？他是我们的订婚伴侣。好啊，要不然邀请好了。我们试一下哦，邀请欧巴搬进来。对，我知道。他说彼得属于另一名玩家，是否邀请彼得加入你的游戏？是啊，没错啊，他们都结婚了，不就一起吗？好吧，我们试一下喽。我们要实验精神，好吗？啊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这该不要邀请对方吧？该不会稍等对方回应吧？真是这样子吗？所以这个时候等对方回应哦，我以为这是单向式的，所以邀请对方搬进来是双向式的。我的天呐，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，这个欧巴的玩家好像已经没有在玩了，怎么办呢？好吧，看我们跟欧巴无缘了。不过这个还蛮让我惊讶的呀，因为我以为说是单向式的，因为目前为止啊，它所有的互动都是单向式的嘛。那我没有想到啊，这个部分互动竟然是双向的，感觉有点尴尬。好了，没有了，这也是蛮好笑的。好，所以像我们知道了，当你解锁下方的一个可游玩的一个栏位之后呢，你就可以邀请任何一个第三个玩家或是什么 NPC 搬进来，那如果对方是真人的话，如果他不是 AI 的话呢，你必须要等对方同意啊，必须要等对方的玩家同意啊。等一下，该不会同意之后，对方玩家的世界里就没有这个人物了吧？他就是能搬进来了吧？我不知道。可是呢，值得注意的是，如果你邀请的对方没有在玩的话，也许他就永远搬不进来了，就像我们这位蜘蛛人欧巴一样。好吧，算了，看来我们呢还是没有缘分呢，太好笑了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玩到这里，希望大家喜欢这影片。如果喜欢，记得帮我一个赞、分享、留言，还有不要忘记订阅，接收最新消息哦。感谢收看，拜拜。